那你吃饭很斯文。不吃，因为他很少吃这种市售的这种东西，很少吃。嗯。有的这种饿了好几天的。不会不会，他会很谨慎，他没有吃过，他没吃过这个。那我给他弄手上来。要抹鼻子。你现在是行不行？他就刚开始就没有量，主要是就是吃的也不能直接换鲜食，肯定不行。要不就直接打成糊糊。我直接把鲜食给他打成糊糊。先吃上一两天这个，行过一下，行，直接吃这个。行，好。他犹豫，一直在犹豫，这可以了。他没吃过。他没吃过。我们是好多有的看见这，我们是没见过世面。冲过来吃。没有反应，不管了，动腿就动腿吧，顾不上厉害了。行了，5八都舔干净了，给人洗碗了都，碗都洗干净了。吴小八爱你哦。